师，然后还有岳勋，然后还有各位学长、学长姐，还有各位同修、共修，还有好朋友们，小杰跟那个米姐，对，就很紧张，大家好，我叫杰阳，很好记，就是要杰出飞扬，所以我的名字很好记，认识了我们就会杰出飞扬，这是我那个认识新朋友的时候都会注这样子，对，relax 轻松一点没关系，耶。是啊，那今天就是很开心，其实有点愁。一开始上课的时候会觉得好久3个月，而且这3个月克服了很多难关，有达到全勤的记录，然后我就很开心，因为真的很多的事情会交错在一起，对，然后就是每一个礼拜六一整天，那应该一开始会觉得好久哦，可是我要 feedback 就是说，其实一整天都不会累，就是你不会想睡觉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这期间当中，我有上过一整天的课，就好困，因为都是老师在说，都我们在抄笔记，那就很想睡觉，因为你只是在学，可是没有在休息那种感觉。那这边就是一个很好的职场，就是上课当中就会一直在不断的听同修人讲课，讲他自己的东西，然后你就会有共鸣，然后自己也会讲这东西，别人也会再听你讲，所以是一个互动式的一个学习，我觉得是一个很不错的方式，所以学习心得，因为我之前我有写那个回馈，忘记我写什么，那我就重新刚刚在领受也想一下，就是其实我觉得很不错的是，就是这边是一个很好的磁场，就是有什么话都可以大家可以一起来研讨，一起来学习，像那个嘉颖同学，他也之前来跟现在完全不一样哦，对不对？对，完全不一样。他今天特别头发换了一下，改过来这样子。对。然后因为认识他，加他的 Facebook， 来知道最近在试菜耶，哇，有喜事了，对不对？不是不是这样子。对，没有啦，其实就是借这个机会可以认识很多，对，然后所以就是很开心，然后。学习心得跟个人成效的改变，就是对我自己来说，因为这个课程，他就说是领袖就是那个领袖动力学，基本动力学。那其实我觉得最大的改变是自己，不会去求别人，就是因为我觉得有一句话，我觉得就是我上课中，我觉得这是我印象最深刻的，就是原来我我30几岁嘛，算30岁好，30岁下来，原来我都在服侍我自己的情绪。这句话就是在一堂课，好像第7堂、第8堂说的，就是原来老师终于打开那个时候，原来我自己这么多的，人家说我明天说那个毛啦，这么多的 keyboard， 这么多的毛，都在我都要花我的所有的资源，包括我身旁最亲的人，我最重视的人，我的朋友，还有曾经过的伴侣，都在服侍我的情绪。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我最大一个领受，原来这就是以前的我。那现在我所以我刚刚为什么会一直回馈，就是像大家你说，自己改变了，你的磁场就会改变了。因为旁边重视你的人会看到你的改变的时候，他自己要改变，他自己也不会那么的情绪化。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自我向内看的一个感觉。对，就是我觉得最大的改变，就是当然现在还是很多情绪的，可是就没有像以前就是无厘头，就是到处就是要求别人怎么样。对，那现在慢慢会自己像老师常说，开车的时候最好修炼，就是国王在位，就是真我在的时候，就是自己独处，然后就好好的，就是其实有一次很深刻，就是那太深刻了，就是真的就是这2位就是在车上那边互相吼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就真的是国王在位，我完全就是没有来理会他们，我就非常就在自己的。不是就是互相在讲话，我就因为可能真的我也插不了嘴，懂是吧？就是他们之间母语的一些在心灵交流，所以我没办法，我不便插手，所以我只要怎么样，就是老师离开前会说一句话说，开车是最好修行国王在位的时候，我果然就不要听到国王在位，那一天我们两个吵架。对，就是会就在自己处于在这个状态，你就不会受别人的，不是说不要干扰啦，就是说你会听出来，
假如我是他们，我会怎么做那样子一个感觉。好，那是一个很好的领受。那成效我不敢讲啦，只是有时候我觉得我们在这个社会当中，成效是别人论断，就是就好比现在2位新同学看我们现在有成效，也会决定未来的那个参加课程的方式意愿那样子。可是我觉得其实这边的成效并不是别人要求的，是自己看到的。好，那外面别人怎么样，其实我觉得都不重要，也很重要啦，可是不是最重要的。很重要，为什么？因为其实我们这个时候，我们生活在那个群体社会嘛，我们一层一层降下来，包括在家里、在社会、在工作，然后在职场上、在朋友上，都蛮有一些裙带效应，或一些层级上的关系。别人的东西，我们这些我啦，不是我啦，我还是凡人嘛，我还是会在乎。可是你会更清楚哪些人是你该重视的，哪些人是就是好。他的东西就不需要那么去关注，因为我们假如你只能关注一些旁边的人的话，你会发现你会一直拉扯，那边拉扯，包括我们现在自己团队的运作也是一样嘛，他到底是要听 A 群的，还是要听长官的，还是要 A 群的话跟长官讲吗？还是要把 A 群的话完全一无实的告诉我们的处经理？那会不会他提过几倍送，会变我遭殃？我们要既有能力去咀嚼这些东西，所以因为我们的职场上的主管跟一般的职场主管不太一样，我们是只要资格到就上来的，所以晋升很畅通嘛。可是相对的，真的能成为主管的人并没有很多所以这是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可以修炼怎么成为一个好的主管，就是好说的领导者、领袖的问题。那我觉得这边领袖对我来说是2个领袖，一个就是团队嘛，有很多人要看我吃饭，也有很多人带我准备要进来，另外就是自己的领袖嘛，你没有把自己带领好，你怎么去带别人？你想太多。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自己觉得很重要的一个地方。所以对我来说，我这边有评论，我看评分嘛，就是我说我对我的情绪吧，就是我觉得成长最大。就是我刚刚说的，我这30年来都在服务我自己的情绪，所以就比较不一样。因为我可以从旁边的一些我重视的人可以看得到，他们看到我的改变，他们的 feedback 也会不一样，就完全不一样了。然后就会出现，有些人就会出现，那些人就会出现。就是你该重视的就会出现，然后你要的结果也会自然的水到渠就到。我觉得是一个很奥妙的一个感觉。那你其实课程上在上什么？就是我真的，现在一时也记不起来那样子，就是那个内容很多啦，还有什么有效的学习，我觉得很棒，就是如何有效的学习。然后我觉得我要回馈的是，原来我们每个礼拜6都在上课，哇，对出社会来人来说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事情。我是出了因为我一直觉得终身学习是很重要，可是我发现有太多人就说要上课，你疯了，就是社会的怪象。可是你就是要理清什么是对你是重要的，什么对你是重要的，对啊，你觉得重要就去做，他们可能觉得不重要，可是我就会发现我们之间的那个差距就越来越大。当然的，就知道哪些人的可以多互动，哪些人就是有来往就好了。对，因为我们没办法一直顾到所有人。就我记得有一个课很棒，就是价值观的确立。最近也很常这样，就是包括我们做很多的决定嘛，很多的决策都跟我们的价值观有很大的关系。所以当时第一堂课的时候，我就跟嘉颖同学就是完全不认同价值观要先后顺序。就例如说，我到底要先吃鸡块，还是先吃那个鸭肉？不，应该说，例如说我们吃饭的时候好了，会先吃水果的有人吗？吃饭前水果的，他都知道，他做不到因为太难了，对不对？可是有人就是可以先吃饭前水果，因为他觉得饭前水果这样吃东西不会吃很多，这就是价值观的设立。我就觉得不需要我可以饭后水果。就其实，在很多的生活当中，就会在不断的在开始修炼老师跟我们讲的东西，就是那个价值观的先后顺序。我刚才讲那个例子想不到更好的例子，所以就是我有觉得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领受。对，就跟虽然说功课是没有做得很好的，不过我觉得对我自己来说，还是有很多时间可以跟老师做些后续讨论。可是我必须要把自己装备好，因为这些的就是成绩单都是自己的，不是别人的。你不用看别人怎么分段，都是我们自己看自己的。所以你看到每个同学拿到的时候，就是都在看嘛，都没来讲话。
假如是老师给我分数的话，你就拿过来说，哎，你看老师给我100分呢，哎，老师给我90分呢，你看到没？假如是别人给你分数的时候，你就会做比较。可是你发现刚刚我们同学拿到的时候都是很安静的，因为都是自己给自己打分数，对吧？可是呢也没有绝对，那还可以不断的修这样。所以我觉得这功课算是个开始，不算一个终点。所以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去慢慢的聚集，就大概是这样。很棒。